下班回家，孩子莫名失踪，我就到处寻，哎呀，这去哪？线索难寻，又该从哪儿入手？小姑娘的这个衣服，还有拖鞋，还有都在家里面，但是没接到小孩。事件扑朔迷离，警方如何锁定方向？这时候呢，如果再找不见这个女孩，可以说对我们来说，这个压力会越来越大。柜子里的异响，爸在身边正在讲述。家住晋城市沁水县湖底乡湖底村的赵大姐，今年40多岁，有2个孩子，老大在外省上大学，老二在村里读小学。7月13号中午，赵大姐下班回家，准备给小女儿做饭，可小女儿却不见了。等我中午回来了，就找不着人影了。一进门我就喊孩子，我说叔叔，没人理我，没人理我，我就到处寻，哎呀，这去哪了？到处这屋子一串，哎呀，没有呀，这没有人啊。赵大姐的小女儿今年11岁，性格比较内向。每天赵大姐上班之后呢，小女儿都是一个人在家啊，她也不外出。可这天赵大姐下班回家之后，却并没有看到小女儿的身影，这让她有些意外了。难道小女儿是去邻村同学家去玩了吗？我去同学家，我都找过了，同学都帮我找了，没有，不在，就没来。一听这话，赵大姐有些着急了，这孩子究竟去哪儿了呢？问街坊邻居，借这个小孩了没有？都说没有。我就回来家找，我上楼上找，哎呀，不在呀，也去那衣柜里到处翻，拿床壳那儿翻，也上楼上翻。赵大姐一开始以为小女儿是和自己躲猫猫玩，可她把家中里里外外、楼上楼下都找了个遍，依旧没有找到小女儿的身影。大队不是有摄像头吗？我就赶紧让他给我调摄像头，看看这个小孩是不是走出去了。然后大队一调说没有走出来，没有走出来，我就着了急了。此时距离赵大姐下班回家已经过了1个多小时了。这1个多小时里，赵大姐找遍了孩子可能去的所有地方，依旧没有孩子的身影。这11岁的小女孩究竟她去哪儿了呢？为什么会不声不响地离开家呢？我快疯了，这脑子一片空白，着急。我那朋友说：“你就赶紧报派出所吧，你赶紧报吧。”我当时我就骑着摩托车去报派出所了。赵大姐着急忙慌地来到沁水县公安局湖底派出所寻求帮助，跟值班民警叙述了这一情况之后，派出所的民警们赶紧展开了寻人工作。我们开始在监控里对他这个出村口一阵一阵查询。如果要是这个离开村的话，前面就这么一个口，后面是山，前面是这个就这么唯一的一个口。一路民警在派出所开始查看赵大姐出门后的所有监控视频，排查孩子是否有外出的情况。另外一路民警则是来到赵大姐家附近进行走访调查。结果这大半处，谁来去管你？要注意什么？咱们注意啊！4个那个谁在这个？没有，咱们注意啊！今天这路上就没听说。哦。平时呢，咱是给了小雨的人就少。哦，行。虽然民警们走访范围越来越大，但是一直没有关于孩子的一丁点消息。雨势越来越大，所有人也都越来越着急。肯定是着急，因为自己的孩子丢了，就是挣所有的钱也没有多大意义，你知道吧？脑子里就快说实话一片空白，快疯了。家属的情绪越来越急，民警心里更着急，又是暴雨天气，又是这个小学生，又是一个女孩，那么几个小时一直不见面，怎么都联系不上，包括亲戚朋友都没有提供出任何的线索。在这种情况下，形势越来越紧急。民警们几乎走遍了村子的每一个角落，问遍了所有在家的村民，但是依旧没有找到赵大姐小女儿的一丝线索。随后，民警们再次返回赵大姐家中，看看还能不能发现一些有效信息。发现，小姑娘的这个衣服，
还有拖鞋，还有都在家里面，但是没接到小孩。他在家就是穿那个小短裤一点点的，裤子鞋都在。裤子鞋都在。哎，我说走，裤子也不穿，鞋也不穿，穿什么呀？不可能是光着脚出去。啊！在派出所查看监控的民警反馈，监控视频显示，一上午的时间里，孩子并没有出村的情况。根据家中孩子的衣物，大家分析，如果这孩子是在正常情况下出门的，那么一定会穿好衣服的。现在来看，孩子似乎没穿任何外套就这样突然消失了，可有些不太正常啊。当时我就担心了，是不是我有什么仇人给我绑架了呀？是吧？因为他特别瘦小，又是提了他，这个是一下就提了起来了，因为他很轻，40斤的人很轻呀，是吧？一下把他提到车上拉跑了，你去走谁去？孩子没穿外衣，从家中就这样消失了。赵大姐越想越心慌，难不成孩子是被人从家里突然抱走的吗？有没有听到孩子叫喊声呀啥的？有没有啥声音？没有。没有声音。人家说没有人根本就没有来门这儿。勘察就是这个门大门痕迹，还有这个地面，完了又走访这个邻居有没有听到叫喊声，因为村里面呢也比较安静，如果有叫喊声的话，听得很清楚。赵大姐说，孩子在家的时候衣着比较简单，如果孩子外出，肯定会穿上外套和鞋。可如今呢，孩子的外套、鞋子在家没有动过，而孩子却消失了3个小时左右，似乎很像被人突然抱走的。通过向邻居们了解，大家谁都没有听到异常的动静，也没有人看到其他人进到赵大姐家。难不成这个把赵大姐小女儿抱走的人蓄谋已久吗？一想到这儿所有人可都紧张起来了。搜寻网络不断扩大，有效线索寥寥无几。没有接呀，没接哈。我给你到附近问问。行。如果有的话，我带他去公安局一下。行。让家里附近的带他去看看。行。准备全面排查之际，家中柜子竟传来异响。突然听到就是说这个箱这个小柜子里面真的是有点动静。柜子里的异响，法在身边正在讲述。赵大姐的小女儿已经失踪了3个小时，监控视频并没有孩子步行出村的情况，加上家里的种种异常迹象，让湖底派出所的所有民警都紧张了起来。重点也对这个当时这个过往车辆也进行了详细的这个盘查，发现仅有2辆车，当时这2辆车呢，我们也经过排查，没有坐的有赵女士的女儿。民警了解到，仅出现在村口的2辆车辆的驾驶员都是本村村民，与赵大姐家并没有过节，更没有作案可能，所以就先后排除了有人使用车辆把孩子从村里带走的可能性。那么，赵大姐的小女儿会去哪儿呢？寻人启事在这个全湖底乡这个每个这个村里面的群里面进行这个发布。第2天有个水上公园、水上游乐场要开业，想的是不是小孩都去那儿玩了，后来又去水上乐园去找了找，也没有找到。民警们把孩子所有可能去的地方都找遍了，但都没有找到孩子的身影。这时赵大姐提供了这样一个线索。我走之前我可能说了他一句，我说嘞，花费我一下交了200-300，我说的是你可能是看那个电影可能花钱了，耍游戏给我花钱了吧？他说没有，我说没有，我就急着上班呢，我说我回来中午就赶紧算账。赵大姐回忆，自己当天出门上班前，因为孩子在手机上偷偷消费了几百元，批评过孩子。考虑到孩子当时的情绪，民警又有了这样的怀疑，怕这个小姑娘这个思想上有什么压力，然后再有什么想不开，会不会发生其他的这种情况？所以说，我们这个把这个调查这个方向呢，调整到这个对后面的山上、沟里面进行有这个悬崖的地方或者山上进行一些寻找。沁水县湖底村后边山路绵延，有一条110多米的深沟，
民警们根据这样的怀疑，立即来到村子后山，寻找赵大姐家小女儿的下落。环境比较复杂，天气情况也比较恶劣，怕小女孩出现其他的意外。这一组民警呢就在山上进行搜索，连续进行了几个小时的搜索，也没有发现相关的一些线索。那这个谁也在，这谁呀？哦，你软给了，别人给来了，刚才说一个，啊，就是红色的。哦，对，行，来，那你这落那点，好，村子的后山没有村民居住，路过的人也都没有看到过一个瘦小的孩子。经过民警大范围的搜寻，迟迟没有发现小女孩的踪迹。当时我们在山坡上就是看见，远远的看见就是有一个白色的东西。当时我们过去以后，发现是一件就是儿童衣服。他这个母亲看了一下，也不是他们这个姑娘的。虽说是虚惊一场，但也让搜寻的所有民警紧张不已。雨势越来越大，时间正在1分1秒的流逝。孩子到底去哪儿了呢？目前是否安全，牵动着所有人的心。6点钟过去以后，天慢慢会变黑。这时候呢，如果再找不见这个女孩，可以说对我们来说，这个压力会越来越大。会不会孩子会出现危险？这是我们民警最关心的。到这个人谁在修管呢？见过没？就是修女孩修管呢。怎么样？烧个粑粑的。烧的没有接呀。烧个粑粑，这呀，40斤重，你这想来多少？谁也在。比他稍胖点。哦。没有接呀。那么接哈。下雨还手出来着。哦。我给你到附近问问。行。如果有的话，我带他去公安局一下。行。让家里附近人带他去看看。行，这麻烦他了啊。没事。好嘞。从赵大姐中午12点回到家，到下午6点左右，6个小时的时间里，民警们通过调取监控、散发寻人启事，围绕赵大姐家扩散了3-4公里进行寻找，都没有找到孩子一丝的线索。时间在1分1秒的过去，湖底派出所民警又联系到了当地乡政府，组织人员做好了夜里搜寻孩子的准备。就在大家要出发的时候，一位民警发现了赵大姐家里的异常情况。当时第1次的时候也没注意手机吧，就是第2次和第3次的时候，在家里面就是在看的时候，发现这个手机的位置，不在一起了。第1次呢，发现的时候就是在这个茶几上面，而第3次我们进家的时候呢，发现他这个手机呢在靠冰箱边上这个充电器上充电呢。按理说，当民警和赵大姐一起出去寻找时，家中是没有人的。可赵大姐家里的手机却换了3个地方，最后还充上了电。除此之外，赵大姐也发现了一些端倪。一会儿拖鞋在这儿，一会儿拖鞋就跑到冰箱那儿了。后来那个小孩他断定在这个屋子里呢。孩子的拖鞋有挪动的情况，手机也有使用的迹象，所以民警们判断，赵大姐的小女儿可能一直就在家中。果然，在大家安静之后，听到了从小柜子里发出的声音。忽然听到就是说这个这个小柜子里面就是有点动静。当时打开柜子以后呢，打也打不开，才发现这个小女孩在里面。看，乖，你看，来，你看，叔叔好好说，乖，你看，你跟叔叔是跟妈妈是吵架了还是怎么了？原来，大家找的孩子一直就躲在家里的这个不到1平方米的柜子里面。至少我们从知道孩子没有出意外，是安全的，这首先我们就放了心了。他这一天的这个心情是很这个不稳定，所以说找到以后那个小姑娘她母亲情绪一下好多了。当时我们没想到这么还小那钻进一个人吗？当时没想这儿，任何人没想到，是吧？那多小，这人窝的，你看这窝是，哎呀，反正就够窝的慌了，不透气儿。事后，经过赵大姐和孩子沟通，了解到，孩子是因为和他赌气，自己藏了起来。大家出门后，孩子会从柜子里出来。大家在家时，孩子就躲进了柜子里。得知这一情况，赵大姐除了生气，也反思起了自己对孩子的教育。
陪伴他的时间可以说很短很短。我每天在上班，上班回来你就得做饭，只能说是你吃什么，你穿什么，你要什么，我尽量满足你。通过这件事情，赵大姐也明白了对孩子家庭教育的关键，以后对孩子一定要以耐心引导为主。而这次在寻找孩子的6个小时当中，派出所民警全体出动，兵分3路，爬山淋雨很辛苦。赵大姐呢也都看在眼里，记在了心上。无论如何，人家是帮你走了，是吧？咱们得打心里的知道这份感恩，非常感谢人家。但是虽然说是在这个过程中间啊，付出了这么多的艰辛和努力，但是我们民警都很欣慰。一个孩子对一个家庭来说，他的重要程度就不用多说。我们怎么服务群众？我们服务群众的出发点和落脚点就是急群众所急，想群众所想。类似这样的事情，派出所的民警经常会遇到。7月3号这天，沁水县公安局龙岗中心派出所接到了这样的一起警情：快递寄送点突然来了一个陌生的孩子，一个小孩进来，然后就一直哭着说闹着要找妈妈，说不清楚具体信息，民警又该怎样助他寻家？问了几家居民，说都不认识这个人。柜子里的异响，法在身边正在讲述。喂，你好，这里是龙岗中心派出所。哎，你好，派出所是吧？啊，是的。啊，我们这儿有个小孩在这儿一直哭闹，找不到家了，找不到家长，你过来看一下吧。沁水县公安局龙岗中心派出所接警后，立即安排民警前往事发地点了解情况。整快递的时候，然后那个就一个小孩进来，然后就一直哭着说闹着要找妈妈，问他那个家住哪也不知道，那个手机号也是不知道，我就报案了嘛，联系那个民警，然后民警就过来接来了。7月3号中午，一个8、9岁左右的小男孩走进了沁水县的一家快递寄送点，声称自己迷路，找不到妈妈了。经过工作人员了解，小男孩说不清楚父母的姓名、手机号，也说不清楚家庭住址，只是一味的哭闹。于是，工作人员就拨打了报警电话。当民警赶到时，小男孩的情绪终于平复了一些。我们试着问这个小男孩，他叫什么名字，以及家长的电话号码，一直说不清楚，然后一直嘴里喊的是要找妈妈。后来我们就带领这个小男孩在周边进行走访，问了几家居民，说都不认识这个人。由于小男孩说不清楚家庭住址，龙岗中心派出所的民警只好先带着他四处寻找。还没找一会儿，小男孩再次哭闹了起来。先把这个小男孩带回派出所，怕他在派出所哭闹的更厉害。后来咱找来民警，给他进行安抚。他就一直哭闹，然后就哭得不止，然后我们就是在商店给他买了点小零食，哄一哄，然后讲解小故事，让他听一听，他稍微平复一下自己的心情。由于关键的信息小男孩都说不清楚，龙岗中心派出所的民警只好先发布寻人启事。我们把这个小男孩的照片，以及编辑的一些寻人启事的文字发到我们这个朋友圈，还有我们这个派出所的公众号。也及时和县局指挥中心进行联系，指挥中心称没有接到孩子走失的警情。当时我们就这个排查起来难度也比较大。经查询，暂时还没有接到孩子父母的报警，也没有人通过寻人启事联系派出所。龙岗中心派出所的民警随后再次出发，在沿线周边寻找孩子父母的线索。一个小男孩，现在在派出所了，在派出所了，现在我找不到家人了，我就过来。如果碰见的话，我跟您联系。行好，有个小男孩走丢了，咱过来问一下看你接过人，现在在派出所了，这个小孩。没接过这个小孩。找不到小男孩父母的信息，民警们都着急了。
看起来8、9岁的孩子，怎么会说不清楚父母的姓名和家庭住址呢？派出所里哭闹不止的小男孩，经过民警的耐心安抚，情绪渐渐平复了下来。他呢，也和民警们聊了起来。他稍微平静了以后，也就是留了人家名字呀什么的，然后人家也能说清楚了。然后我们就拿着纸笔，然后让人家把名字写下来。当时根据小男孩提供的姓名，我们经过系统查询，查到他的同户人员，他的母亲，我们和他母亲电话联系后，他母亲称中午的时候，这个小男孩走丢了。民警在电话里听得出来，小男孩的母亲也很着急。得知儿子在龙岗中心派出所，没过一会儿就赶了过来。去我姐家拿着东西准备走呀，我下了楼底了，换了一下手，拿东西换了一下手，我再抬头他就不见了。我也叫他了，他也没理我。看到儿子走丢了，做母亲的当下就慌了，可是四处寻找也找不到儿子的身影，只能先回家中查看情况。回我姐家，回我自己的家，也去街上转了一圈，都没见害。后来就公安局的人给我打电话了，去派出所接的。看到这个小男孩，跑到了家人的怀抱，当时民警，感到非常的欣慰。这2件小事呢，其实也是我为群众办实事实践活动的一个缩影，得到了群众的认可，是对我们更大的激励和帮助。我们在今后的工作中间呢，会把群众的鼓励和感谢当成我们工作的动力和前进的方向。孩子不归，急坏家长，民警相助，安全返归。沁水县公安局民警用实际行动为我们书写下一幕幕铁警柔情，赢得了群众点赞。基层派出所的日常工作往往呢是一些琐碎的小事，民警们实实在在为群众办好小事，用实际行动办好实事，细微之处见景心。只有乡亲们满意了，群众们认可了，那么民警的实事也就算是做成了。好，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